等一下，那个陈柏宏，什么叫印刷品跟现场亲签？搞不清楚状况。我们是现场亲签啊！你这是要去看我签无？恁家有死人啊？是安那？你有看到无？我去下头，我检查啥？清掉！我本人签的，我字有够歹的啦，都跟市长同款啦，字无水啦。要讲我之前也有影有啊，你有看到？拢我本人签的。妈嘞！乌毛六坐话，为你这种嘴讲出来啦！